其實呢我、一直都很喜歡看電影的，那我記得呢小時候呢、看、這個《異度空間》那我就即很喜歡哥哥和林嘉欣那個、恐怖片的那種震撼啦，即他給了我一種、恐怖的東西就在你身邊的真實感，所以由那刻開始我就覺得電影是很震撼的。其實我很開心這幾年呢香港電影是給了很多機會新演員的，我自己都參與了兩三部電影，都是由公開試鏡開始過五關斬六將去得到的角色的，所以每一次的機會都得來不易，我會好好珍惜將來有得拍戲的機會的。瘋狂是年輕人的本錢，因為當你瘋狂的時候你就沒有底線，你就可以有更加大的可能性給到很多驚喜觀眾的，我覺得香港電影業是很需要一些瘋狂的年輕人去、帶給香港電影一些新鮮感的。我覺得好演員是要、接受不同形象、不同劇本、不同的角色的挑戰的，因為其實我參與了這個星勢力的計劃之後呢，我覺得對自己的認識都多了的、由於我們要去試不同的造型啦、見不同的設計師啦，在過程裏面你都會怕自己 can 不 carry 到某一些造型的，其實最重要是給信心個團隊和自己咯，因為其實做演員都是一樣的，你去到片場你遇到、team member 你遇到個角色，其實你要 100% 去給信心大家，因為這個是一個 teamwork 咯，每個人都需要有火的，有火才有上進心，所以、刺激我啦，即係無論是批評又好讚美又好，我覺得最重要其他人是知道你存在在香港電影業，只要成為一份子我就覺得我有動力繼續走下去。我是吳凱欣，我是一個香港演員。